小鸟和基普13马戏团。小鸟和基普在马戏团。这个演出真棒，小鸟说。是呀，基普说。我希望我可以参加马戏团。杂技演员在空中飞过。太精彩啦！小鸟说。我希望我可以做那个。基普说。哇！小鸟说。你看那个！一个杂技演员在人群上空的钢丝上走过。我希望我可以做那个。基普说。一辆小车开进了小舞台。一个小丑从车里出来，小丑微笑着挥了挥手。接着，另外一个小丑从车里出来，然后又有几个小丑从车里出来了。小丑真多呀！小鸟说。小丑们绕着圆圈跑了起来。他们往对方身上扔水果派，他们互相撞在一起，然后摔倒在地上。大家都笑了。基普，小鸟说。这个你肯定可以做到。Little Fox